刚才突然觉得咳嗽饮食砸下来砸在喉咙部位很多那个饮食砸下来砸在喉咙部位大批的饮食过来，大批的饮食过来在喉咙部位，砸在喉咙部位砸下来以后呢就到地下然后掩盖起来就看不见了是告诉我这么一个信息这是我这个信息。好，知道了，知道了，好，嗯。